大家看一下咱们的小红书全自动曝光炮机 V10免检测版的一个功能演示。咱们的这个主要介绍可以看我的第一期的视频，比较详细，这里就不过多的介绍了，咱们直接看效果演示。首先给大家介绍一下咱们的先搜索后推荐评论这一个评论节流的方法。这个就是搜索自己的行业，然后到这些笔记下面的评论里面去做一个评论的节流。咱们先到这个 MT 管理器配置一下咱们的搜索词，搜索词根据自己的行业来定。比如你是做创业，你就搜创业；你是做美妆，你就可以搜美妆，什么行业都可以。这我就做一个创业的来测试给大家看。然后这个话术评论的方式，我就选的话术，你们可以选图片加表情，也可以选表情，也可以选话术。话术也是到这个 MT 管理器面配置，这里就配置几个数字给大家测试。配置完过后，咱们点一下这个保存参数，然后直接点启动。然后它这里就会搜索创业，这下面就是创业的笔记。好，这样就完成了一个评论的节流，看这里就评论成功了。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个搜索词评论关注赞，这个是属于一个关注的节流啊，就是也是搜索你的行业，然后到几个作品的评论区里面去关注一下那些评论的用户。比如说创业啊，就是这种求带这些评论的，就去关注它。然后这几个功能都是一样的，这个搜索词评论关注赞和这个还有这个都是一样的功能，就不多演示了。然后咱们配置一下，也是在这个 MT 管理器里面配置这个搜索词，配置好了保存就可以。然后给大家运行一遍看，然后直接启动。好，这样就完成了咱们的一个关注的节流，对，就是关注成功了。然后再讲一下这个首页导航刷新关注。首页导航就是咱们的这几个导航，如果有你的行业，就可以选择什么潮鞋、箱包、穿搭都可以。这里我用潮鞋来给大家演示。首先要在这个小红书的界面，在这个导航界面这个顶部去添加一下咱们的这个行业的导航。这里我已经添加好了潮鞋，没有的话就点这个加号，添加上去就可以了。然后运行一遍给大家。好，这样就是成功了。说一下咱们这个首页导航的一个关注节流的一个优点，这些笔记都比较热门，这个评论区里面的用户都比较新，这些2天前呢，什么几小时前，这是3小时前，这昨天，这些评论都比较新，你去关注的话，用户的回关率都非常的高，就不会像搜索出来的笔记那种，有些用户就是1-2个月前评论的那种，回关率就比较低。好，剩下的这几个功能我们留到下期再讲，因为这几个功能笔记的暴力非常的猛，什么发笔记、无限艾特、用户的 UID、极速私信，这些私信的功能非常的猛，非常的精准，我们留到下期来讲。最后还是来说一下注意事项。首先，本引流教程工具仅供社群成员测试使用，切勿用于非法操作。
否则任何后果与作者无关。再说一下咱们的单独卖的价格和社群成员的价格啊。咱们单独卖是588一个设备，只能用一个设备。咱们社群成员的话就是免费，随便拿几个卡密，你有多少个设备，你就可以拿多少个卡密，非常的牛逼。好，今天就讲到这里，咱们下期见。